我是一个90后女孩，也是一个土生土长的喀什人。太好吃了！我就想把这些好吃的好玩的地方介绍给更多的人，因为我是一个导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热依拉，我是一名喀什导游，我接待过各个地方来的游客。今天呢，我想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喀什好玩的地方，跟着我走吧。好，各位看一下，这里呢是我们金西的第一个网红打卡地香妃石。进去的大门呢也展现了我们民族文化，比如上面是石榴，开始生产石榴，石榴也代表民族大团结。中间的是馕，馕是太阳一样我们生活中最重要的部分，也是新疆的代言。好，现在我带大家看一看香妃的家。香妃呢是乾隆皇帝唯一一个维吾尔族后妃。那么各位跟着我进去看一看吧。这间呢是香妃的书房了啊，你们猜一下这位是谁呢？我来告诉你们啊，这是我们的香妃，旁边是她的老师。编辫子以前就是有讲究的啊，为婚的女孩子呢会编13到41个，会编单数，意思就是我还没结婚，你可以追求我的意思啊。已婚的女人呢，就像她的老师一样，编2个，一个代表自己，一个代表家庭。现在香妃在家表演的是维吾尔族传统婚礼。这间呢是为新郎和新娘准备的一间婚房。啊，这里呢是我们爱情打卡地啊，各位看一下，这棵树呢是香妃爱情树。喀什呢就这样的繁华，如此的美丽。期待你们的到来，我在这里等你们哟。